暂时没有。怎么样？这5名被害人的死亡时间大概分布在4年间，死亡时间相应递进。第一具已经完全呈白骨化。 根据技术队对衣物腐化程度的鉴定来推测，死亡时间应该在4年前。第二具虽然也呈白骨化，但是从骨盆位置、蛆虫的生长周期以及骨质风化的情况来推测，死亡时间相对更近一些，大概在3年前。第4具已经完全呈液化状态了，你看见尸体全身遍布那层绿色的东西了吗？那个是脂肪腐败之后转化成为的尸蜡。最近的这具相对还算新鲜。 虽然遭到昆虫和野兽侵蚀的情况比较严重，但是从指甲脱落的情况来看，死亡时间不超过3周。哎，那中间这具呢？中间这具软组织已经风干了，而且你看，左侧颅骨有处凹陷。凹陷，这是胡强敲死那个？准确的表述要去掉那个“死”字儿。被害人舌骨断裂，更像是被勒死的。 难道胡强把他干倒了，另外有人杀了他？4年间5个人，咱们得会同江州警方查一下这些年的人口失踪记录。4年的失踪记录啊，这下可有的查了。所有的死者从骨骼判断全部都是男性，而且是16岁到20岁的青少年，都是小鲜肉。哎，周学。 周局，我的意见是，现在的情况下，你最好别离开井冈。关宏宇是通缉犯，江州这边也得破案。咱们是刑侦支队，不是他关宏宇的专案组。再说这边有你，肯定没问题。对了，叶方舟那边怎么样？那个混蛋呐，他离开支队就把手机号码给换了，拨打过他其他曾经用过的电话呢，也都停了。 那你闺女的手机没停吧？哎，什么意思啊？老揪着这个？不是，你看看啊，叶方舟恰恰这个时候联系周书彤，不像是偶然。无论出于保护你女儿，还是查到叶方舟背后的秘密，我都建议你跟进一下。行，我先走了啊。 从走访江州职业技术学院的情况来看，董乾的口碑的确是中规中矩。老师们呢，大概都觉得他性格比较孤僻，不太喜欢跟人交往。学生们反映的也大多都是，什么照本宣科啊，作业布置的有点多，诸如此类的，都是什么没有价值的事儿。不过说到底，他也的确没有什么任何出格逾矩或者什么牵扯违法犯罪的行为。 赵倩，从我们委托沈阳铁西支队走访的情况来看，董乾在永旺化工厂任职期间，曾有过不止1次猥亵甚至是性侵男性青年职工的劣迹。不过这类事情呢，一是比较尴尬，当事人也未必愿意闹大；再者，从法律上的界定来说，相对模糊，所以最严重的一次也不过是按违纪给了个处分。怎么还有这样的人呢？再后来，化工厂发生泄漏。 包括董乾在内，在岗职工幸存的一共有6名，每个人赔偿金是27万。董乾拿了赔偿之后，就离职迁居到这儿了。27万，
那他东花园小区的房子，我查过了，总共是42.6万，房子是按揭买的，还有一半现在还没有付呢。月供多少？1800。他那辆车至少20-30万吧？那辆车也是贷款买的，月供是2000。等会儿，他在学校的工资是多少？这个呀，我问一下。好话不嫌多，你继续忽悠江州的警方，让他们抓紧找这个董钱，无论如何先把人找出来。好。董钱在技校的工资，再加上津贴补贴，总共每个月能拿到4600，但是刨去他3险一金，还有788的，他只能拿到手的也就3000出头而已。然后他还要每个月交3800的贷款。然后他还有闲钱去古玩城淘货。别忘了，还有拉菲。照这么说，董钱真的是活得很奇怪啊。查清楚这个董钱除了工作之外还有别的收入来源没有，然后让沈阳警方配合走访一下他的父母，搞清楚他家庭的经济状况。哎，方便吗？没问题，你说。您等一下。喂，侯宇，周巡已经带着押运车过去了，不出意外的话，今天晚上就会到，到时候你就更难脱身了。放心吧，昨天晚上我已经找机会去了一趟南山军区，中间环节我就不说了。跟我接洽的是我当年非常可靠的一个战友。总之，这个安婷曾在南山军区武警部队服役多年，后来弄丢了一批报废枪支，被送上了军事法庭，但是证据不足，所以没有定罪，但最后还是被开除了。这个安婷本是山西大同人，父亲早年病逝，母亲患老年痴呆症，现在还在大同一家养老院。她被部队开除之后行踪不明，据说是带了妹妹去京港发展。妹妹在安婷服役期间，老太太大概是觉得孤单，领养过一个女孩，但在记录上查不到，好像也不姓安。那这个安婷的母亲姓什么？好像是姓赵。姓啥？哦，对了，小徐，哎，小周好像找你呢。好，我去看看。对。怎么样？结果出来了吗？1号被害人，他在肋骨下方我们发现了多处刀痕，经过初步诊断是遭利器戳刺致死的。2号被害人的刀痕在颈椎前方，也就是说很有可能被一刀戳穿了脖子。3号跟4号被害人很像，都是遭勒颈致死的。去除表面的尸蜡之后，我们甚至还能模糊地看到颈侧的勒痕。5号被害人是被溺死的，我们在肺箱提取的水质样品，怎么老觉得跟你一本正经的聊案子那么搞笑呢？什么意思啊？是不是觉得我改邪归正以后，这魅力值大减呢？对了，关于死亡时间更确切的认定，我还需要去趟现场，找一些关于气温、湿度以及生物环境相关的检材。既然您来了，能不能陪我去趟现场啊？我想来也拦不住啊！哎，你得注意下身体。知道。关老师，周书彤没找我呀？是吗？那可能我听错了吧？没事，你先忙吧。
没事没事没事。姐，有东西砸着我了。没事儿。谁？姐，我上个厕所。你干嘛？没听见人说吗？要上厕所，这多恶心！你要累就歇会儿。王老师，从董前东花园小区的走访情况来看，物业、保安还有同楼的居民都不止一次发现董前时不时的就带一些男性青年回家，但他因为是老师，所以大家以为他带学生回去补课呢，也就没有多想。但谁能想到？是，这个从现场情况来看呢，犯罪嫌疑人很可能是董前，但也不能视为我们就掌握了确凿的证据。但是冷却期和被害方式都不一样的话，那关老师您是怎么确定的呢？是这样啊，我跟你说，这连环杀手不等同于疯子，有时候谋杀行为只是在实施某种犯罪的结果的延伸，也就是说，这凶手在行凶的时候未必就真的想置被害人于死地，但结果被害人死了。你看那第一具尸体，他是遭利器反复戳刺致死的。哦，那您的意思是，第一名被害人很可能是跟凶手在发生暴力冲突的时候被杀死的。第二具尸体呢，也是遭利器戳刺致死，但手法就利索很多了。颈部一刀毙命，凶手的手法进步太多了。但是利器所造成的开创性伤口会造成大面积的失血，其实对于他清理现场会很麻烦的。所以凶手就改用勒杀或者其他不见血的方式作案，而最后一名嫌疑人溺死的。这样看来，凶手的作案手法越来越成熟了。关老师，昨天晚上。昨天晚上？你还好意思跟我说昨天晚上？哎，我喝大了，你人去哪儿了？你不管我呀？你跑哪儿去了？等我醒过来，我在街上飘了一宿，你知道吗？这天亮了我才赶过来的。你可真够仗义的。那关老师，那您是不是都不记得您昨天晚上说过什么了？关老师，其实我昨天晚上就想告诉您，太阳出来了，你看得清楚那片树林吗？什么树长那样？这就是董前。对。他怎么自杀了？那边61年的红酒呢？来，快点，快点！小心头。慢点。来，姐。灯。兄弟。关老师，周队说还有1、2个小时就要到了，不过我们这边是不是要结案了？走吧，过去看看。刚刚算了吗？应该是自杀。应该是。不用那么咬字呀。从初步状况来看，没有发现与自杀相悖的证据。他是用拖车绳上吊的，
绳索与勒痕相吻合，勒痕周围没有发现2次创伤，也就是说，董乾窒息死亡是一次性勒紧的结果。而且伤口中的纤维看上去和上吊所用的绳索材质差不多啊，不过这部分还需要技术队进一步去确认。最关键的是，在他脖颈勒痕伤口处前后左右的多处淤伤和外表皮擦伤的情形判断，完全符合上吊死亡的特征。手骨断裂，颈椎脱臼，下颌骨单侧脱臼。啊，另外，四肢肌肉扭曲的状况完全符合上吊后身体悬空挣扎的情形。他什么时候死的？应该是48小时之内。现在尸僵已经消失了，他全身上下都非常柔软，啊，和肝温显示的死亡时间也差不多。照你这么说，他确定是自杀了。啊，你这么一说，好吧，可能我刚刚的描述有点不太准确啊。我基本可以断定董乾是上吊死亡。至于有没有人拿枪指着他，垒好石头，系上绳索，然后再套在脖子上，一脚踢开这些支撑物，就不是我能告诉你的。小周，来帮我扶下灯。哦，谢谢啊。你确定他是上吊死亡的吗？对，不过亚楠刚才也说了，光凭上吊死亡的认定啊，不能排除他杀的可能性。即便是在被威胁的情况下，要想让一个人乖乖地完成上吊、自杀等一系列步骤，也难免会出差错。现场的吻合度不会那么高，是吗？怎么了？说不上来，反正就是觉得有点怪怪的。你可以说来听听。有时候直觉，并不是没有任何现象或证据做依托的。你也许还没有掌握对于线索的整理和归类，但结论并不一定是错的。是这样啊，董乾消失以后呢，我们按照正常的搜索逻辑找到了他的车，然后从他车里找到了一个单筒望远镜，上面定焦的距离刚好让我们找到了一地的尸体，然后从抛尸现场回望，又很容易地找到了董乾上吊的地方，这一切都太顺利了。我觉得好像哪儿不大对头。你拿到那个望远镜的时候戴手套了吗？当然戴了。那个望远镜是什么材质做的？金属、复合塑料还是橡胶？上面有没有喷涂？这个你查一下是什么材质做的。如果是常规的材料，上面应该有指纹。哎，你的意思是说，那镜头上可能有别人的指纹？重点是，那上面到底有没有指纹？哎，带那么多东西干什么呀？轻装前进，知道吗？我就觉得，你说咱们去之前，是不是应该跟人打声招呼啊？宏宇特意支开周巡，就是为了缓解京港这边的压力。他要知道我去的话，肯定不会同意的。惹那个麻烦干什么？不，我就觉得我思前想后啊，你想不想听听我的意见？多呀。郭队，人压过来了，下来。好好放下，23，走。老关，哎呦，辛苦了，啊，亏了你和小柔过来，这才短短2天，这案子进展了一大块。没什么，不过队里要能拨出点经费，多给我们开一间房，我跟小周也能睡得踏实点，是吧？不是，什么情况？你们俩睡一间房？你这孩子，你怎么回事啊？我电话里不跟你说的很清楚吗？让你给关队一个人开一个单间儿。你怎么回事啊？啊？可能没听懂他，怎么就不明白呢？你顺着排水管从阳台窗户那爬进来，就没发现卧室里有没有人？
我们一般进到别人家之后，都是先去门口把门给反锁了，防止房东突然回来嘛。然后呢？我锁好门，往回走，我就看见一个小伙子从卧室那个方向就走出来了。他出来的时候穿的什么鞋啊？啊？我问你，他出来的时候穿的是拖鞋、皮鞋还是旅游鞋？他穿的拖鞋。我们俩打斗的时候，他因为穿拖鞋滑倒了，所以我有印象。接着说。然后我就从这儿，这个酒架上，拿了一个酒瓶子，使劲对着他的头打了几下。当时出了很多血，我有点吓懵了，我什么都没拿，打开门我就跑了。那瓶子碎了吗？碎了。在哪儿碎的？就在大概就这儿。他当时怎么躺的呀？头朝哪儿，脚朝哪儿？躺下给我看看。他当时头朝这边，就这样。怎么着，老关？觉得地板被换过？我看这地板缝隙之间颜色差不太多，应该没被调换过吧？王啊，把技术队叫来，把地板全给我撬了。得嘞。朱队，这是我们总队的李队长，新来的朱队。李队长，你好。你好。请坐吧。哎，好。我们沿着江州职业技术学院的方向跟进调查，发现最近遇害的4号、5号被害人啊，都是该校辍学的学生。2位受害人生前都或多或少受到家庭的影响，导致耽误学业，平日里结交了许多的社会上的闲散人员。从东花园小区保存的监控视频里啊，我们已经查到了最后一名被害人和董乾共同进入东花园小区的记录，时间上啊和法医给的死亡时间基本上吻合。此外，我们也在对近些年这个范围特征内的失踪人口报案进一步筛查，相信很快就能锁定所有受害人的身份信息。周队，您这边啊，正好，怎么样？我们在胡强指认的地板下面发现了血迹和红酒残留。他在2年前的9月15号入室行乞，并且伤害了一名男青年的犯罪事实已经被证实了。再联系咱们两边的法医对3号受害人的检验的情况来看呢，3号受害人和这个男青年很可能是同一个人，但是3号受害者是死于舌骨断裂，说白了吧，也就是被勒死的，并非胡强所为，应该另有其人，或者很可能是董乾干的。这儿。目前案件勾勒出来的大概情况是，董乾作为曾经在沈阳多次猥亵乃至是性侵多名男性青年的潜在犯罪分子，移至到江州以后，不止一次的诱骗辍学、无业，甚至是有类似境遇的青少年到自己家中实施性侵害。我们有理由相信，更多的受害人没有遭到杀害，只是没有报案。哦，另外那个，我们关队认为这个案子还有一些疑点。关队。关老师，您在看什么呢？验尸结果和现场勘验都符合上吊自杀，怎么符合？不是说，所谓符合，就是所有证据推测出来的，对吗？那仅凭推测，怎么就能确定他就是上吊自杀死的呢？我们肯定都是通过合理的推测呀。车上有拖车绳吗？有。去拿来。哦。
关老师，我们这儿没有任何保护措施，要不要再多叫些人过来呀？没事儿，我这2只手在里边撑着劲儿呢，不会有危险的。一旦不行了，我就赶紧挣出来，放心吧。那您要是挣不出来该怎么办啊？上策呢，就是你赶紧过来，抱着我的腿往上举，明白吗？中策就是你可以先打电话求救，再过来抱着我的腿。当然，这样我活的几率也不大了。那下策呢？下策就是你拿手机给我拍个视频，然后再把队里的人叫过来，看看我冒着生命危险做的这个试验跟董乾自杀有什么区别啊？哦。喂，哎，你怎么直接选择下策了？啊？哦。哎，对，别拽我腿，这实验还没开始呢。啊，哎，好，听着啊，现在实验正式开始。那个，高亚楠怎么说来着？啊？因为窒息而挣扎。哦。就对了，这挣扎多长时间啊？啊，1、2分钟到3、5分钟。什么？那你还不赶紧掐表啊？哦。多长时间了？关老师，时间差不多了，我放你下来吧。你别往下拽我呀！挺油腻的，你想弄死我啊？哎，您看这石头散落的位置和现场还是一致的。你等着他，你等我缓过来，看我怎么收拾你。关老师，我。关老师，您这又要干什么呀？手机给我。来，自己看看吧。第一张是我刚才上吊的时候磨出来的印儿，下一张是董乾上吊的时候留下的痕迹。这难道董乾不是自杀啊？那句话叫什么来着？百密一疏。关老师，快点！哎呀，现在这4S店的销售人员，这培训素质越来越差。本来一个电话就摆平的事儿，害得我非得买个电瓶。哎，周巡管不管报销啊？上车。叫你买的东西呢？哦，都在这儿呢。喝吧，别客气。
CD 呢？在这儿。哎，没有精选集啊？这是最新的了。郭老师，您这是怎么样？这2天跟我住一个房间没休息好吧？肯定累了，好好放松放松，休息一下。叫你休息休息，不会啊？就是他了。电瓶是没电了吗？哎，这怎么？断电保护。现在一般中高档的汽车都具备这种电瓶低电量的断电保护，也就是说，一辆车在没启动的情况下通电，一旦车载电脑监测到车的电瓶电量低于某个百分比，就会自动切断整车的电源，这样开车的人就不会因为电瓶的电耗尽了而启动不了车这种尴尬。那我们找到这个车的时候，电瓶是完全没有电的。这么说，这种情况就根本不可能发生。目标已经进入金刚酒店，我们停在正门值守。啊，刘队，你俩回去休息吧。您放心，这个号暂时是安全的。我不知道，很难摆脱。我也不清楚背后还有谁，但是现在刘长勇死咬着我不放，您看，您能不能想办法解决一下？哎，不好意思啊，久等了。没事没事，东西带没？带了。周队，这个呢，确实是安婷在服役期间的所有记录。根据规定呢，只能查阅，不能复制。还请咱们这边多多谅解。谅解，没问题，能看就行。哎，对了，关于那个5四手枪那些呢？啊，那个确实是安婷在服役期间负责押运的那批报废手枪。资料里面有详细清单，您可以核对一下。周队，听说安婷前段时间在金港闹出了点事情。是。说是她后来因为拒捕，持枪拒捕。那她
让我崩了。你们确定还有一个人？是这样，昨天我和关老师重新勘测了董乾的自杀现场，还有他的车。经过实地勘测，我们现在可以基本确认，无论董乾是不是自杀的，都可以确定他的自杀现场是由另一个人特意给伪造出来的。此外，他那瓶消失不见的拉菲红酒，还有他现在入不敷出的经济状况，以及他那辆车里莫名其妙被耗光电量的电瓶，以上都可以作为我们推测的佐证。那这个董乾，他们是同伙呢，还是仇人？不好说。不管这个人的真实身份，还是之前在案件中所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我感觉董乾就是死在他手上的。这董乾有多重啊？140、150，差不多。差不多，怎么了？昨天你们勘察现场的时候，有没有想过，他是怎么把一个100多斤的人给吊到树上？哎，是不是他拿了根绳子把他自己系了起来，然后就拴上去了？把自己拴上去那么简单啊？有句话叫死沉死沉的，听见过吗？别说100多斤了，你找个跟你差不多重的，你拴树上试试。不过这都是技术上的小事儿啊。既然你们都这么确定还有一个凶手，那就不妨朝着这条线查下去。周队，哎，您来一下吧。我先过去。关队，哎，高主任在楼下车里面验尸有了新的情况，他想请您当面的沟通。走。仔细点啊！哎，老关呢？刚被高法医叫走了，说是验尸有了新的进展。行，来，问问，这2天你是不是24小时形影不离的跟着老关？是啊，一直待在一起。晚上睡觉也在一块儿。啊？我的意思是，晚上睡觉你们是不是睡在一个房间里？这你知道的。他有没有和外界有什么不同寻常的联系？没有。周队，你为什么一直不信任关老师呢？啊？自从我们来到了这儿之后，关老师一心扑在案子上，尤其从一开始，我或者是任何一名普通刑警都有可能忽略的，甚至放弃的情况下，只有关老师坚持下来了。如果没有他的这种执着，那我们怎么可能发现这些线索呢？你想说什么？我不知道关老师是不是最优秀的刑警，但他的确是我见过最敬业的。如果整个支队大家都以破案为同舟共济的话，能不能少些牵制和猜忌？我知道是周队您把我从警校招到这里来的，我很感激您，也很敬重您，但我真的只想好好的学习如何做一名刑侦工作人员，而不是被当作用来监视关老师的间谍，或者牵制我父亲的棋子。周队，我不会继续再做这样的事情了。走吧。哎，老关，正好，江州总队的技术人员需要留下你们2个指纹，就是你们第一次来这现场留下的指纹，他们要做个排查，要排除你们。来，我们的指纹队里不都有备案吗？还回金刚取去？
啊，你在这给他印一个不就完了吗？省事儿。来，马铃儿的。离远点，离远点。好。马铃儿的。起火。等完了事儿，回江州会议室碰个头。这个案子我大概想明白怎么回事了。嗯，好。哎，赵倩，赵倩，哎，周队。排查一下。好。方老师，对不起，之前和这次都是因为……我只是个编外的顾问，周勋才是你真正的领导。作为一名刑警，要懂得服从命令，做你自己该做的，只要不干扰破案，就算尽到本分。关老师，难道说你一直都……我一直都想跟你说，没必要跟我道歉。关老师，那天晚上，您问我更喜欢您哪个样子，我想跟您说的是，不管您是哪个样子，我最喜欢的都是您办案时候的样子。先开车去。只有茶几上周书彤右手的部分指纹，关队没有在现场留下指纹，或者被董乾打扫的时候擦掉了。我队里的存档比对过后，比对过了，关队和周书彤的指纹都没有问题啊。不过，您为什么要我比对？没有为什么，为了确保万无一失。你们过来怎么也不告诉我一声啊？我也是奉命行事啊。有很多线索呀，现在还没有落实。门关上。多派人手出去，把一些疑点啊尽快完善。哎，那是关队来了。哎。接下来我要跟各位说的，虽然都有直接或间接的证据做依托，但大体上都是推测，目的就是为了让各位领导对案件的事实有一个轮廓。我后面会给一个排查的大方向，但这一块就要麻烦江州各位领导的支持。对，我和老关商量过了，不管公安部对本案的管辖权最后是否给出书面的指定，只要是侦查一结束，我们全队立马撤。谢谢支持啊！哎呀，客气了，咱们毕竟都是一家人嘛。根据我们之前所掌握的线索，认定董乾对本案所涉及的5个被害人实施了侵害乃至是谋杀，这个方向一定是对的。但在董乾背后一定还有一个凶手，我们现在基本认定这个凶手就是董乾的同案。无论这个人参与了董乾这5起谋杀案的哪一起，我敢确定，董乾就是这个人杀的。昨天晚上我和小周去进行了实测，发现了那个本不该没有电的电瓶，这事儿怎么解释？
我推测，在我们走访董钱的当晚，不知名的凶手将另一辆车开到了山崖边，然后以电瓶没电，需要董钱过来帮忙拖车为由，将董钱引到了这里。而在这个时候，他应当已经计划好了要除掉董钱。当然，为了防止董钱起疑，凶手应该确实放空了电瓶里的电。董钱抵达之后，和凶手协商如何让车辆掉头，才能把车拖走的问题。而为什么董钱被发现时是用拖车绳上吊的，而且死亡特征符合上吊死亡的情形？那是因为他确实是被拖车绳勒死的。我不知道这与凶手事先策划的是否吻合，因为实施谋杀的时机往往稍纵即逝，机会出现了，而凶手也没有错过。凶手虽然顺利地勒死了董钱，但在步骤上的偏差却导致了一个尴尬的局面。他一个人是拖不走自己的车的。不过很快他就发现，鉴于所有轿车的电瓶规格基本都是统一的，所以他可以把董钱车上的电瓶换到自己车上。凶手自以为很巧妙的设置，却恰恰成为了他致命的纰漏。那是因为他没有想到董钱驾驶的那款 A4L 轿车具备低电量断电保护功能，使这个电量耗尽的电瓶成为了本案中一个无法自圆其说的重大疑点。我们在复查中发现，董钱车上那个单筒望远镜上没有留下任何指纹，这个单筒望远镜极有可能是凶手留下的，而他将望远镜侧距定焦的位置，恰恰定在了董钱之前抛尸的位置。他之所以这样做，应该是为了让尸体能够尽早被发现。那他是如何伪装董钱上吊自杀现场的呢？一旦我们确定了董钱是被凶手所杀这个前提，那么从他上吊自杀的现场就不难还原凶手伪造现场的方法。而这个自杀现场中，凶手还是百密一疏，留下了线索，绳索在树干上留下的磨损痕迹。不过老关，之前我问过你啊，100来斤的死人把他挂在树上，就算换成我也不是件轻松的事儿。这个死人是不是他没配合？这事儿不难，稍微有一点物理和机械常识的人都做得到。什么意思？定滑轮。凶手会在树上临时设置一个定滑轮，再用定滑轮把尸体吊上树干，最后只需要拆掉这个定滑轮就可以了。如果我们再回到现场勘查，应该不难在树上找到安装定滑轮的痕迹。关队，您的推测虽然比较大胆，但确实符合逻辑。那么您认定凶手很可能是董钱的同案，也是因为从董钱车辆被遗弃的位置，使用他车里面已经被调校好焦距的望远镜，刚好指向抛尸现场。从抛尸现场又刚好可以看到董钱上吊自杀的所在。凶手这么做，无非就是想让这起连环凶杀案以董钱畏罪自杀的方式了结。刚才高法医找到我，给了我一些新的尸检报告。值得注意的是，4号被害人是从背后被勒杀的，可是他的颈椎错位却是从左向右。通常我们从背后锁喉应该怎么做？锁喉？通常锁喉，哎，通常就是这样，就这样。从你刚才这个动作可以看出，颈椎脱臼应该是从右向左，这样才符合你从背后发力的这个位置。明白，就是说4号受害人是被个左撇子从后面给勒死了。可董钱不是个左撇子。从尸体的证据看来，这个凶手应该是董钱的同案。那说好的排查方向呢？啊，小郑，你看一下那个传真传完了没有？好。进来。刘队，这是你要的资料。哎，老刘，什么情况？警
情况倒是一切正常。不过姓叶的那小子很可能猜到，或者是已经发现自己被监控了，一直无所事事，东游西晃。他肯定换了新的手机号码，不过我们还得查出来。行吧，那我这儿也快完事儿了啊，等我回去咱见面聊。哎，等等，根据我们之前获取的叶方舟的手机号码，技术队调到了通话记录。从这上面看呢，除了一些无关紧要的号码以外，还有2个已经被停用的号码。哈，猜出来了，估计那2个号码也查不着了吧？对，那这2个号码不是实名注册的。哎呀，这小子跟咱玩某手游戏呢，严格控制这件事情的保密范围。毕竟叶方舟以前是咱们队里的人，千万别打草惊蛇。那你说，这保密范围控制在什么程度啊？除了你和我，还有……你说什么？关宏峰？对，叶方舟、关宏峰、关宏宇，如果他们不是一伙的，老关替咱们破这案子，对咱们有帮助；如果他们是一伙的，正好让关宏峰可以露出马脚。到了。来，哥，没让人盯上吧？放心吧，没有人跟踪我。之前在金港那么多人都没围住我，到了这儿，他们跟我一样，人生地不熟。可我听说的是，要是没有韩冰帮助，213灭门惨案的通缉犯，可能在前天晚上就落网了。现在周巡和江州的警察都撒出去抓凶手了，他们顾不上我。找到凶手了。说起这个，差点穿帮，还是小周告诉我的。你是不是没有注意到这个细节？怎么是他？你好，您是物业的吗？我是修管道的。我们向沈阳警方核查过了，董乾之前在友邦化工厂任职的时候，曾经有多次侵害和猥亵男性青少年的行为，其中闹得最大的一起，受害者就是这个人。他叫冯坤，现年27岁。泄露事件发生的时候，他正好当班。我们猜测，董乾一定是抓住了他一些把柄，所以迫使他变成了一个奴仆性质的胁送犯。你怎么确定就是他呢？这个纰漏还是你找到的。那天冯坤开车上山，开的是一辆物业公司的大众汽车。我们后来找到了这辆车，并且从车上找到了董乾车上的电瓶。可是电瓶的规格应该都一样吧？董乾的车刚买了2年，他用的是奥迪原厂的电瓶。你的意思是，他一直在帮助董乾杀人？应该是。不出意外的话，抛尸的工作应该也是由他完成的。你们那次到访惊动了他和董乾，冯坤那天晚上上山约了董乾，可能就是以商讨如何重新掩埋和转移之前抛弃的尸体为由。看来他是担心案发以后牵连到自己，所以才杀了董乾，并且伪造了董乾畏罪自杀的现场，而且还引导我们找到了那些尸体。恐怕不仅仅如此。刚才提到的奴仆性质的生活，致使冯坤在董乾的胁迫下，一次次帮助他实施谋杀、转移尸体，而且他还不得不用自己的一切负担他的生活，负担董乾的生活。你和小周不是注意到董乾入不敷出吗？其实冯坤也一样，他到现在还住在物业公司的集体宿舍里，名下没有1分钱，就算逃跑的时候也没有什么可带的细软。可能就是这种胁迫的生活，让冯坤忍受到了极点。你和小周的到访，应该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他跑了，我想他应该是看到警察频繁地出入董乾的住所，担心纸包不住火，目前在逃。那你还不赶紧帮周巡去抓人啊？刘烨，要不你回避一下？啊。哦，好。
哎，这不还没到晚上呢吗？从查无此案开始，就是因为你的坚持，所以才慢慢揭开了案件的事实。每一个步骤、疑点，还有每一条线索，都是在没有我的帮助下，你自己独立跟进的。所以最后的抓捕，你更有资格去完成。行啊，那现在这个抓捕有什么方向吗？手机、备忘录上都有，你照着上面应该能摸个8、9不离十。哦，对了，话说回来了，你去南山的那天晚上，跟小周说了什么？啊？恐怕这个案子结束的时候，你得跟小周一块儿回去。这个由他刚表白过的关老师，应该由你扮演更合适。黄老师，幸亏你提醒我要摘掉车牌，我看他还真盯着那辆车看了很久。走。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小伙子，现如今火车、飞机，还有稍微正规一点的长途汽车站，都需要实名购票。你的选择并不多呀。你以为你骑个摩托车我们就找不到你了？可是你恰恰疏忽了一点。我们呢对你家里电话做了一个布控，发现你给家里去了个电话，而这个电话是从一个加油站附近的公用电话打过去的，而离这个加油站最近的，不需要身份证就能登记的酒店，就这么一家。这条路是去沈阳的吧？你是沈阳人，出了事就往家跑，这也算是一种本能。这瓶酒不是董乾带走的，是你杀了他以后去他家里取走的，对吗？好酒啊，30多万，放6年前也得20多万。我猜这瓶酒是董乾用你在友邦化工厂的赔偿金买的，对吗？那次事故，原料工厂的门警报响了以后，是我锁死了原料工厂门，可是被他看见了。可你知不知道，如果你不关那个安全门的话，你们厂子里的人死的会更多。我查过事故报告了，那2个遇难者其实当时已经处于化工原料之下了，没有生还的可能性。你的选择是对的。可是，他一直说是我害死了他们，他还让你供养他，让你帮他杀人抛尸，对吗？好酒啊！
就是不一样啊，可惜没有像样的酒具。来，更喜欢您哪个样子？我想跟您说的是，不管您是哪个样子，我最喜欢的都是您办案时候的样子。先开车去。只有茶几上周书彤右手的部分指纹，官队没有在现场留下指纹，或者被董乾打扫的时候擦掉了。我队里的存档比对过，比对过了，官队和周书彤的指纹都没有问题啊。不过，您为什么要我比对？没有为什么，为了确保万无一失。你们过来怎么也不告诉我一声啊？我也是奉命行事啊。有很多线索呀，现在还没有落实。门关上。应该多派人手出去，把一些疑点啊尽快完善。哎，但是官队来了。哎。接下来我要跟各位说的，虽然都有直接或间接的证据做依托，但大体上都是推测，目的就是为了让各位领导对案件的事实有一个轮廓。我后面会给一个排查的大方向，但这一块就要麻烦江州各位领导的支持。对，我和老关商量过了，不管公安部对本案的管辖权最后是否给出书面的指定，只要是侦查一结束，我们全队立马撤。谢谢支持啊！哎呀，客气了，咱们毕竟都是一家人嘛。根据我们之前所掌握的线索，认定董乾对本案所涉及的5个被害人实施了侵害乃至是谋杀，这个方向一定是对的。但在董乾背后一定还有一个凶手，我们现在基本认定这个凶手就是董乾的同案。无论这个人参与了董乾这5起谋杀案的哪一起，我敢确定，董乾就是这个人杀的。昨天晚上我和小周去进行了实测，发现了那个本不该没有电的电瓶，这事儿怎么解释？我推测，在我们走访董乾的当晚，不知名的凶手将另一辆车开到了山崖边，然后以电瓶没电，需要董乾过来帮忙拖车为由，将董乾引到了这里。而在这个时候，他应当已经计划好了要除掉董乾。当然，为了防止董乾起疑，凶手应该确实放空了电瓶里的电。董乾抵达之后，和凶手协商如何让车辆掉头，才能把车拖走的问题。而为什么董乾被发现时是用拖车绳上吊的，而且死亡特征符合上吊死亡的情形？那是因为他确实是被拖车绳勒死的。我不知道这与凶手事先策划的是否吻合，因为实施谋杀的时机往往稍纵即逝，机会出现了，而凶手也没有错过。凶手虽然顺利地勒死了董乾，但在步骤上的偏差却导致了一个尴尬的局面。他一个人是拖不走自己的车的。不过很快他就发现，鉴于所有轿车的电瓶规格基本都是统一的，所以他可以把董乾车上的电瓶换到自己车上。凶手自以为很巧妙的设置，却恰恰成为了他致命的纰漏。那是因为他没有想到董乾驾驶的那款 A4L 轿车具备低电量断电保护功能，使这个电量耗尽的电瓶成为了本案中一个无法自圆其说的重大疑点。我们在复查中发现，董乾车上那个单筒望远镜上没有留下任何指纹，这个单筒望远镜极有可能是凶手留下的。
而他将望远镜测距定焦的位置，恰恰定在了董乾之前抛尸的位置。他之所以这样做，应该是为了让尸体能够尽早被发现。那他是如何伪装董乾上吊自杀现场的呢？一旦我们确定了董乾是被凶手所杀这个前提，那么从他上吊自杀的现场就不难还原凶手伪造现场的方法。而这个自杀现场中，凶手还是百密一疏，留下了线索，绳索在树干上留下的磨损痕迹。不过老关，之前我问过你啊，100来斤的死人把它挂在树上，就算换成我也不是件轻松的事儿。这个死人是不是他没配合？这事儿不难，稍微有一点物理和机械常识的人都做得到。什么意思？定滑轮，凶手会在树上临时设置一个定滑轮，再用定滑轮把尸体吊上树干，最后只需要拆掉这个定滑轮就可以了。如果我们再回到现场勘查，应该不难在树上找到安装定滑轮的痕迹。关队，您的推测虽然比较大胆，但确实符合逻辑。那么您认定凶手很可能是董乾的同案，也是因为从董乾车辆被遗弃的位置，使用他车里面已经被调校好焦距的望远镜，刚好指向抛尸现场。从抛尸现场又刚好可以看到董乾上吊自杀的所在。凶手这么做，无非就是想让这起连环凶杀案以董乾畏罪自杀的方式了结。刚才高法医找到我，给了我一些新的尸检报告。值得注意的是，4号被害人是从背后被勒杀的，可是他的颈椎错位却是从左向右。通常我们从背后锁喉应该怎么做？锁喉？通常锁喉，来，通常就是这样，就这样。从你刚才这个动作可以看出，颈椎脱臼应该是从右向左，这样才符合你从背后发力的这个位置。明白，就是说4号受害人是被个左撇子从后面给勒死了。可董乾不是个左撇子。从尸体的证据看来，这个凶手应该是董乾的同案。那说好的排查方向呢？啊，小郑，你看一下那个传真传完了没有？好。进来。刘队，这是你要的资料。哎，老刘，什么情况？情况倒是一切正常，不过姓叶的那小子很可能猜到，或者是已经发现自己被监控了，一直无所事事，东游西晃。他肯定换了新的手机号码，不过我们还得查出来。行吧，那我这儿也快完事儿了啊，等我回去咱见面聊。哎，等等，根据我们之前获取的叶方舟的手机号码，技术队调到了通话记录。从这上面看呢，除了一些无关紧要的号码以外，还有2个已经被停用的号码。哈，猜出来了，估计那2个号码也查不着了吧？对，但这2个号码不是实名注册的。哎呀，这小子跟咱玩某手游戏呢啊！严格控制这件事情的保密范围，必定叶方舟以前是咱们队里的人，千万别打草惊蛇。那你说，这保密范围控制在什么程度啊？除了你和我，还有……你说什么？关宏峰？对，叶方舟、关宏峰、关宏宇，如果他们不是一伙的，老关替咱们破这案子，对咱们有帮助；如果他们是一伙的，正好让关宏峰可以露出马脚。他到了。哎，哥，没让人盯上吧？放心吧，没有人跟踪我。之前在金港那么多人都没围住我，到了这儿，他们跟我一样，
人生地不熟。可我听说的是，要是没有韩冰帮助，213灭门惨案的通缉犯，可能在前天晚上就落网了。现在周巡和江州的警察都撒出去抓凶手了，他们顾不上我，找到凶手了。说起这个，差点穿帮，还是小周告诉我的。你是不是没有注意到这个细节？怎么是他？您好，您是物业的吗？我是修管道的。我们向沈阳警方核查过了，董乾之前在友邦化工厂任职的时候，曾经有多次侵害和猥亵男性青少年的行为，其中闹得最大的一起，受害者就是这个人。他叫冯坤，现年27岁。泄露事件发生的时候，他正好当班。我们猜测，董乾一定是抓住了他一些把柄，所以迫使他变成了一个奴仆性质的胁送犯。你怎么确定就是他呢？这个纰漏还是你找到的。那天冯坤开车上山，开的是一辆物业公司的大众汽车。我们后来找到了这辆车，并且从车上找到了董乾车上的电瓶。可是电瓶的规格应该都一样吧？董乾的车刚买了2年，他用的是奥迪原厂的电瓶。你的意思是，他一直在帮助董乾杀人？应该是。不出意外的话，抛尸的工作应该也是由他完成的。你们那次到访惊动了他和董乾，冯坤那天晚上上山约了董乾，可能就是以商讨如何重新掩埋和转移之前抛弃的尸体为由。看来他是担心案发以后牵连到自己，所以才杀了董乾，并且伪造了董乾畏罪自杀的现场，而且还引导我们找到了那些尸体。恐怕不仅仅如此。刚才提到的奴仆性质的生活，致使冯坤在董乾的胁迫下，一次次帮助他实施谋杀、转移尸体，而且他还不得不用自己的一切负担他的生活，负担董乾的生活。你和小周不是注意到董乾入不敷出吗？其实冯坤也一样，他到现在还住在物业公司的集体宿舍里，名下没有1分钱，就算逃跑的时候也没有什么可待的细软。可能就是这种胁迫的生活，让冯坤忍受到了极点。你和小周的到访，应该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他跑了，我想他应该是看到警察频繁地出入董乾的住所，担心纸包不住火，目前在逃。那你还不赶紧帮周巡去抓人啊？刘烨，要不你回避一下？啊。哦，好。我们现在交接吧。哎，这不还没到晚上呢吗？从查无此案开始，就是因为你的坚持，所以才慢慢揭开了案件的事实。每一个步骤疑点，还有每一条线索，都是在没有我的帮助下，你自己独立跟进的，所以最后的抓捕，你更有资格去完成。行啊，那现在这个抓捕有什么方向吗？手机、备忘录上都有，你照着上面应该能摸个8、9不离十。哦，对了，话说回来了，你去南山的那天晚上，跟小周说了什么？啊，恐怕这个案子结束的时候，你得跟小周一块儿回去。这个由他刚表白过的关老师，应该由你扮演更合适。
师，幸亏你提醒我要摘掉车牌，我看他还真盯着那辆车看了很久。走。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小伙子，现如今火车、飞机，还有稍微正规一点的长途汽车站，都需要实名购票。你的选择并不多呀。你以为你骑个摩托车我们就找不到你了？可是你恰恰疏忽了一点。我们呢，对你家里电话做了一个布控，发现你给家里去了个电话，而这个电话是从一个加油站附近的公用电话打过去的，而离这个加油站最近的，不需要身份证就能登记的酒店，就这么一家。这条路是去沈阳的吧？你是沈阳人，出了事就往家跑，这也算是一种本能。这瓶酒不是董乾带走的，是你杀了他以后去他家里取走的，对吗？好酒啊，30多万，放6年前也得20多万。我猜这瓶酒是董乾用你在友邦化工厂的赔偿金买的，对吧？那次事故，原料工厂的门警报响了以后，是我锁死的原料工厂门，可是被他看见了。可你知不知道，如果你不关那个安全门的话，你们厂子里的人死的会更多。我查过事故报告了，那2个遇难者其实当时已经处于化工原料之下了，没有生还的可能性。你的选择是对的。可是，他一直说是我害死了他们，他还让你供养他，让你帮他杀人抛尸，对吗？好酒啊！61年，就是不一样啊！可惜没有像样的酒局。